三二一，大家好，我是 K。大家好，我是 Kelly。今天呢，我们要来说纳吉的世纪审讯。Let's go <S、呃。三，纳吉的世纪审讯呢，在四月三号已经在我们的高庭进行审讯。在这之前呢，他利用各种手段，例如争论。 法律程序漏洞，不要让他的案件可以直接在我们的庭内审讯。所以呢，我们的总检察长 Tommy Thomas，他是我的偶像。他呢，他就在嗯，他的推文，没错的话是在他的推文，还是在他的新闻文稿，我不太清楚。 就说呢，纳迪的辩论团队，也就是辩护律师的团队，利用各种手段来拖延他的审讯。嗯、再一次，嗯，我不记得这几次，他竟然可以用上厕所、嗯，上厕所不见了，上厕所不见了，他就突然间消失了，要法<停>庭停止整个审讯，然后出去找他。 所以呢，现在四月三号，Tommy d o m a s 也就是我们的总检察长，已经代理了他的 prosecution，也就是呃提控方、检控,控方，对，检控方提控纳吉舞弊、贪污、金融犯罪案。所以呢，我们现在就在 malaymail.com，它是一个我们马来西亚的新闻网站。 看到呢，Tommy Thomas，我们总检察长的 opening speech，也就是在这整个审讯中最重要的一环。会程序、会陈述，陈述吧，陈述吧，会陈述所有呃他的罪状，罪<對>为什么他会现在在这边？现在就让我来读出来，就是我们 Tommy Thomas 在 Paralombol Court Complex。 也就是我们吉隆坡的法庭，他说，May it please your lordship。在英国，在英国呢，我们也是这样，呃，称呼法官的，就是 your lordship。在我们的 e s s e y 里面啊，在我们的论文里面，我们都会写到 your lordship。your lordship 就是呃，称呼法官一种尊称，因为他们是有呃各种。 May it please your lordship, it is my duty and privilege to open the first trial in our courts against a former prime minister, who for nearly a decade occupied the most powerful office in the land and wielded near absolute power, which carries with it Enormous responsibility, which my office intends to discharge in order to establish that the accused is guilty of the seven charges that he is facing before your lordship. 这一段呢，就是在说，嗯、呃，他身为一个总检察长呢，在第一个审讯 （first trial） 是第一个审讯的意思，呃，因为他是我们前手下，也就是历史上第一个被提控上庭的前手下。 那集呢？最有意思的是，在四月三号，二零一九年，也就是这一天呢，十年前的他宣誓成为了首相。嗯、所以 t o b y Thomas 就说：“Who for nearly a decade occupied the most powerful office in the land? Because, 嗯、um,，Because，<laughs> 因为呢，因为在英国，全世界。” 最有影响力的一个领导人，最有权力的就是 Prime Minister，<下>对首相，对手下。在英国呢，Prime Minister 掌有兵权，也就是呃，所谓王室的权力。在我们这边还不算是，我们还要有呃，我们的 Younger、e、Double，也就是我们的元首来承认的。可是，在英国不一样，英国。 我举个例子，就像是呃伊拉克战争，Iraq War，当时的首相是，嗯，不记得了，呵呵他跟小布什，也就是呃 Bush，美国的总统一起侵略了伊拉克这个国家，所以呢，这是一件让我们国家蒙羞的一件事情，可以这样说。 因为是没有一个领袖可以在法庭内被指控的，也就是在东南亚国家内，呃，以正常的程序，我说，嗯，除了菲律宾的总统，菲律宾总统的呃贪污案，将近花了应该二十多年，所以呢，现在马来西亚的人民应该，我觉得不可以那么久，因为菲律宾。 太多干扰了，在他的审讯期间，一直有证人消失的问题，还有证物消失呵呵，我不可以再说。呵呵嗯，所以在马来西亚，我们还算是一个有法治的国家，我很相信法治，所以在我们这边还是不会出现这样的问题的。Tommy t o n e r 在下一段呢，就说纳吉舞弊的问题，他的罪状。 他說, the accused during his entire period in office as prime minister at which time these offenses were committed simultaneously held the office of minister of finance thereby combining maximum political power and control of the nation's purse is 这样的情况是在任何民主国家都不能看到的，就算是在呃中国大陆，就算他们是一个社会主义国家，也不会出现这样的情况。我举个例子，就是习近平是不能叫他们的财政部颁发，还是通过任何的法令来让自己的政府获得预算的。所以呢。 这是一件很严重的事情，也就是在二零零九年他宣誓上台过后，他就是有 bad intention，我可以这么说，我这是我的个人的 assumption，他就是有 bad intention。这之后我们会再做一期视频，告诉大家为什么我会认为他有 bad intention。所以呢，学们就说 t h e r e by combining maximum political power，就像我们刚刚说的。 首相握有我们国家最强的、最高的权力，然后 and control the nation's purse，也就是国库，就是他可以想要进行任何的 campaign 的话是没有问任何问题的，也就是财政部长呢是可以在每年的财政预算案里面颁布呃 annual 的 budget，也就是这样呢。 他可以让他通畅民主，因为他又是首相。当时的国会里呢，乌统、马华和国大党组成的国政联盟呢是握有嗯执政权的，也就是简单多数。所以呢，Thomas 汤姆逊呢，他就说，Not being satisfied with the holding of the twin positions of prime minister and minister of finance。 The accused，也就是那集呢，was also appointed the chairman of the board of adviser of One Malaysia Development b e h h a d 也就是我们耳熟能详的 OneMDB scandal。嗯，那意思说他是首相，他是财政部长，他也是董事长。对，嗯，董事长呢，在一间公司内啊，掌有了很大的执行权，是在 CEO 之下的，也就是我们另一个 accused，CEO of the OneMDB。 他叫做穆穆克里吧，我忘记他叫什么，好像是，他也被提供上庭，因为当时 YNDV 就在我们还没政权交替前，YNDV 的 scandal 在当时的总检察长，我们的前总检察长阿班迪阿潘迪，他是说 YNDV scandal 完全没有问题，所以是根本不需要走到任何调查阶段。的。 也不需要进入审讯。我们如果没有政权交替的话，是完全看不到现在的情况的所以呢，纳吉不只是首相，也不只是财政部，他还是董事长，他还是这个 SRC International 这个公司。民众，我们的观众们要呃记得 SRC 这三个字，因为接下来的碰撞呢，很多都是有关于叫 SRC。他也是 Advisor MA。 e m t o r s in its fully o n subsidiary，也就是这间 SRC 呢是完全在 YEB 之下的，它也是一个 advisor e m i t t o r s 所以呢，很明显的，他现在会走上审讯这一阶段呢，是让他辩护为什么当时发生了那么多呃舞弊那么多的金融丑闻呢？他是完全说他不知情的。 嗯，在当时呢，我看了报纸，我追踪了这个 case 很久很久了，他当时都是一直在说我不知情，我,知我不知道、哦，我不知道，It is not under my control，大家自行判断吧。他掌握了四个重要的位置。嗯、下一句呢就说，A common features of both companies was that the true power is in directing and managing。 The affairs they don't lie with the board director，也就不是，他是说不是 under BOD，e 就代表，嗯，要怎么说呢？就是说，真正在执行呢，执行方面呢、啊，是不在董事局之下的，对。 然后他就说，Has is required by law and is the universal practice wherever companies carry on business. b y t in the person of accused, by v i s u a l of his holding these two positions, Thomas 呢，他是想说，是不可能的，是不可能他不在他的管辖之下，因为呢，在一间公司，要通过任何法案，要通过任何关于到金钱的东西，都是需要他的签名的。我问一下观众们。 在你，如果人家拿一份文件给你，你会随便签吗？对，不对，对不对？我以最简单的，如果现在我们的观众们有出去租屋子的，在外地读书的，你在签这个合约的时候，你会直接签吗？当然不会。嗯、所以呢现在托马斯说，the operation of Article e g Sub one of the federal constitution，也就是我们的呃联邦宪法。嗯、Article at sub one 说、so、，All persons are equal before the law，也就是所有人在法律前都是平等的。Is amply、嗯、demonstrated by this trial，就是说我们的法我们的法庭现在呢是完全遵从着我们的联邦宪法，也就是我们最高的法律。 因为，a former prime minister is charged under due process in the ordinary court of the land like any other accused。也就是说，纳吉虽然贵为前首相，也贵为他的特殊的身份，他还是像普通人一样在法庭内接受审讯。也就是说，任何人在法律前都是平等的。The accused is not. above the law，and his prosecution and this trial should serve as h a s precedent. serve as precedent 的意思就是，我们在这，呃我们读法，我们读法学的人呢，我们都会读到，我们的所有现在现有的法律呢，很大的一个部分就叫做 case law. precedent. 嗯，precedent、嗯、就是之前假设讲有一件事，嗯、有一件 case，有一个案件呢。 假设说，就好像一个警察，他接受贿赂，贿赂呃，任何耳猫都行，嗯，任何耳猫都行，他接受的裁裁判，punishment 啊、呃，他接受的判判刑呢是六个月。之后的其他人如果也干下同样的罪行的话，也会差不多也在那边，嗯、呃。所以呢，现在呢，Thomas Tom Thomas 呢，他就想。 说这是第一个审讯，of many c y p t o c r a c y one mdb l i n k prosecutions，就是因为 YMB 是一间很大很大的上市公司，它有很多很多的小公司，也就是为什么我们的嗯 prosecution 要花那么长的时间一直在调查，一直在深刨，因为真的太多证据了，很多证据呢都被扫在呃。 沙发底下可以这么说、嗯。像我呢，我现在我在呃 second year of my degree，所以第三年呢，我是可以自由选择的。我自己的兴趣呢就是 banking law。我已经见到我的老师了，他就是英国人，他叫做 r o c k s、so、c k s 呃，是在利物浦大学的 University of Liverpool。他就是说他是呃。 他的 doctorate 就是他的博士学位呢，是，嗯，关于到 money laundering，也就是我现在在跟向你们陈述的，因为这整件事情呢，他不是直接从我们国家的国库里面偷钱。打个比方呢，就是，例如，嗯，要怎么说？洗黑钱，就好像做非法生意的人呢、啊。 他是不能把那个钱，说我说非法生意可能是啊毒品啊，啊，嗯，对，不能直接放进他的。对，转来转去一下，洗干净一下才能拿。对，这洗黑钱呢，不是真的把那个钱拿来使用，他是就是把那个钱转来又转去，在全世界转来转去呢，到最后呢，用名画。 他们最喜欢用的就是名画、贵贵的名画、古董呢，啊，古董、房地产，嗯，房地产呢，这些东西呢，来让他非法的钱变成正当的钱，通常都会呃牵扯到有很多很多的呃国家，也会牵扯到很多的非法，我可以说非法的分子、非法之徒。 还会牵扯到很多的专业人士，因为在一间银行内都会有专业的 accountant，也就是会计师，会有专业的律师呢，来帮这间公司运营的。所以在这么大笔的钱下在外面转来转去，有可能不会被发现嘛？这肯定是串通好的。在这件整件事情呢，牵扯到了很多很多的。 呃，银行啊，金融机构啊，这些。现在呢，Tommy Tom s 就说，他的 i n s t a n t the in the instant prosecution the accused、er、is charge d for the following o f f e n s e 这些就是他那吉那吉他本身被控的七项罪名。One charges under section twenty three of the MACC Act two thousand nine for abuse of position，这个就是说他滥权。 在我们 MACC Act 二零零九第二十三项内被控滥权三项罪名，under Section four hundred nine of the p e n a c l e for criminal breach of trust。p e n a c l e 呢，就是我们的刑事法典。嗯，刑事法典就是我们所有的刑事的案件呢，都大大多多少少都可以在这个里面被提到。可能就好像之前的那个 Sarah。 侮辱元首的，就会有其他有其他的嗯法案被通过了，就就例如那个多媒体的法案，对，嗯、多媒体法案就是阻止任何人通过多媒体的管道呢、嗯、去侮辱、去煽动，呃，对，煽动，还有三项罪名，在 Section Four Sub One Sub B of the Anti oney, Money Money Rounding Anti。 terrorism financing and p r o c e s s of unlawful activities at two thousand one for money laundering。这个呢是我们国会通过的法案，它的名字有一点长，可是 summarize the version 的话就是，嗯，反洗黑钱法律，就是任何通过非法管道的金钱，你得到的金钱呢，你进行洗白你的收入的话，都会在这个 section 呢被指控。 所以呢，现在 Tommy 呢就是说，To prove the prosecution case beyond a reasonable doubt，the prosecution will be relying on direct and circumstantial evidence。这样说呢，就是说，prosecution 呢，如果真的要把那吉判罪的话，就是判到他有罪的话，都要 prove beyond a reasonable doubt。beyond a reasonable doubt 是什么？嗯、mm，hmm. 真的很高哦，一定要你很奢，他的罪就是他真的有罪，就至少要有九十八八千以上的。嗯，嗯所以呢，我们有一句话就说，如果你能在 criminal、er、court 里面被提上、嗯、被提控上庭呢，然后还被定罪呢，你很大很大的可能性，你真的有犯错。嗯、对，在 civil court 呢，我们是不需要 proof beyond a reasonable doubt 的。 就好像我们之间如果有金金钱纠纷的话，嗯、我如果我提我就、嗯、，I file a case against you，嗯，法庭只需要 prove balance of probabilities、嗯。这个之后我们对加一五十一，对五十一八这个我们之后也会再做一个视频告诉大家这两个我们是要怎么分，我们会告诉大家，呃，举例子呢，之前的案件啊，case law。

写在纸上的。To prove that the accused on the date, times and manner has content in the charges, is guilty of each of the charges against him。所以我们的汤姆斯呢，Thomas，我们的总检察长，他在这整个这整个第一段呢，这整个第一段他就很简短的把很复杂的东西给写出来了。这就是为什么他是我偶相的问题。 他就是为什么是我，为什么我会说他是我的偶像？因为他可以把这么复杂的东西写成那么的清楚。嗯、所以呢，我们希望广大的马来西亚民众呢，让我们的法庭多一点时间，让我们政府有多一点时间呢，去审讯。为什么我这么说呢？如果纳吉可以在那么短的时间，我举一个例子，六七个月内呢？ 就把这么复杂的案件呢定罪的话，我可以这么说，肯定对他不公平的。嗯、他的支持者也会出来说，他可以挑战的。现在只是在 High Court 罢了，就是高庭。嗯、他之后他还有一次机会，可以挑战这个他的判刑。嗯、挑战判刑呢，他的 case 就被 Escalation，就是会跑去我们的 Court Appeal，上诉上诉庭。嗯、对，上诉庭。 所以我们希望广大民众呢，可以让我们的法庭在没有任何干扰的情况下，也就是没有直播的情况下，是不可能直播的。嗯，是不可能可以直播法庭内的任何东西。因为呢，很简单的一个例子，法官呢本身，你在平常你可以见得到法官吗？嗯，不可能的，因为呢，法官呢。 你要成为法官，你就被锁死在一个社会圈里面了。嗯，不像我们平常人，你可以出来喝奶茶，你可以出来走 shopping，你不可能遇得到法官。就算你遇到他，你也不认识他。为什么呢？这就是为什么他们能保持独立进行，嗯，独立思考，对，公平。在我们三权分立的制度下，他们是不能受到任何人的干扰。 就是不会受到我们当今政府 （executive） 也不会受到呃，in legislator，legislator 就是我们的立法员、嗯、对 p a r l m n 我们的立法员是不会受到他们两个 postulate 影响到的，所以呢是不可能直播的，可以这么简短的告诉你们，对。因为哦。 像像那些律师哦，他们律师啊，他们在辩护嘛。如果他们你们看到他直播了，你们会觉得他,他们讲的东西啊，可能你们不喜欢啊，不怎样啊，你们就认识他了。那假假如他们改次出去跟家人说冰喝茶，他不是要被丢鸡蛋了？对，嗯，这就是为什么我会说是不能直播的，因为法官不能独立思考，prosecution。Prose 会被他的支持者攻击，辩护律师呢会被我们这些民众攻击，嗯、所以根本没有任何好处。像那吉他会说：“可以啊，直播啊，是为什么呢？”是为了他的政治资本，我可以这么说。嗯、因为他的支持者现在是盲目的在追崇他，在这么多的罪证下还能支持他的话，就是盲从的，我可以这么说。你现在你可以不支持他。 你不可以盲从的支持他，你可以，在背后支持他，可<以>你可以，你可以相信他是无罪的。可是现在有这么多罪状呢，你还能这么盲目，还能这么大声地说他没罪的话，我们就拭目以待吧。我们要看他肯定会上诉，我们肯定要看上诉庭的呃裁决。如果他那么有能耐的话，可以去到我们的、嗯、呃联邦法院，就是我们的 Federal Court。 也可以在英国叫做 Supreme Court，在美国也叫做 Supreme Court。去到联邦法院，如果 Court of Appeal 上诉庭给他 leave，、嗯、去到联邦法院的话，我们就要等比较长的时间，因为他肯定会拖到下一次大选为止。嗯、对，因为这个是很好、很好消耗的一个政治资本。嗯、所以呢，我们在此希望广大民众。 可以给我们政府多一点时间，真的，谢谢大家，今天这集就到此为止，谢谢大家，拜拜，拜拜。